中国共产党以自己的实际行动，践行着为中国人民谋幸福、为中华民族谋复兴的初心和使命，把人民利益作为一切工作的出发点和落脚点。正因为如此，中国共产党深受人民爱戴和支持。我们相信，随着时间推移，将会有越来越多的人对中国共产党形成客观和正确的认知。美国一些人全然无视事实和科学，全然不顾自身溯源的诸多疑点和抗疫失利的惨痛事实，反复鼓噪要对中国进行再调查。这充分说明美方根本不在乎事实和真相，也没有兴趣进行严肃的科学溯源，而是想借疫情搞污名化和政治操弄，甩锅推责。这是对科学的不尊重，对人民生命的不负责，更是对全球团结抗疫努力的破坏。美国新冠肺炎确诊和死亡病例数分别超过3300万和60万，位居全球首位。美国不深刻反思，反而企图甩锅中国。我想问一问，他们居心何在？良心何安？2019年7月，弗吉尼亚州北部出现不明原因呼吸系统疾病，威斯康星州大规模爆发电子烟疾病，这又有什么隐情？美方何时向国际社会公布相关病例的详细数据和信息？美方欠国际社会一个交代。美方口口声声要中国参与全面、透明与以证据为基础的国际调查，那就请美方也能像中国一样，本着科学的态度，立即同世卫组织开展溯源研究合作，对美国进行全面、透明、以证据为基础的国际调查，充分回应国际社会的关切，为人类早日战胜疫情，更好地应对未来突发卫生事件做出积极的贡献。